中华民国刑法第二编分则第十一章公共危险罪第173条放火或施火烧毁现住建筑物及交通工具罪放火烧毁现工人使用之住宅或现有人所在之建筑物矿坑火车电车或其他供水路空公众运输之舟车航空机者处无期徒刑或七年以上有期徒刑失火烧毁前项之物者处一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500元以下罚金第一项之未遂犯罚之预备犯第一项之罪者处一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300元以下罚金第174条放火施火烧毁非现住建筑物及交通工具罪放火烧毁现非工人使用之他人所有住宅或现未有人所在之他人所有建筑物矿坑火车电车或其他供水路空公众运输之舟车航空机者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放火烧毁前项之自己所有物致生公共危险者处6月以上5年以下有期徒刑失火烧毁第一项之物者处6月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300元以下罚金失火烧毁前项之物致生公共危险者一同第一项之未遂犯罚之第175条放火烧毁住宅等以外之物罪放火烧毁前二条以外之他人所有物致生公共危险者处1年以上7年以下有期徒刑放火烧毁前二条以外之自己所有物致生公共危险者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失火烧毁前二条以外之物致生公共危险者处拘役或300元以下罚金第176条准放火罪故意或因过失以火药蒸汽电器煤气或其他爆裂物炸毁前三条之物者准用各该条放火失火之规定第177条漏液或间隔气体罪漏液或间隔蒸汽电器煤气或其他气体致生公共危险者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300元以下罚金因而致人于死者处无期徒刑或7年以上有期徒刑致重伤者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第178条决水禁害现工人使用之住宅或现有人所在之建筑物及交通工具罪决水禁害现工人使用之住宅或现有人所在之建筑物矿坑或火车电车者处无期徒刑或5年以上有期徒刑因过失决水禁害前项之物者处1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500元以下罚金第一项之未遂犯罚之第179条决水禁害现非工人使用之住宅或现未有人在之建筑物罪决水禁害现非工人使用之他人所有住宅或现未有人所在之他人所有建筑物或矿坑者处1年以上7年以下有期徒刑决水禁害前项之自己所有物致生公共危险者处6月以上5年以下有期徒刑因过失决水禁害第一项之物者处6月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300元以下罚金因过失决水禁害前项之物致生公共危险者一同第一项之未遂犯罚之第180条决水禁害住宅等以外之物罪决水禁害前二条以外之他人所有物致生公共危险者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决水禁害前二条以外之自己所有物致生公共危险者处2年以下有期徒刑因过失决水禁害前二条以外之物致生公共危险者处拘役或300元以下罚金第181条破坏防水蓄水设备罪决溃堤防破坏水闸或损坏自来水池致生公共危险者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
因过失犯前项之罪者，处拘役或300元以下罚金。第一项之未遂犯罚之。第182条，妨害救灾罪。于火灾、水灾、风灾、震灾、爆炸或其他相类灾害发生之际，隐匿或损坏防御之器械或以他法妨害救灾者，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30000元以下罚金。第183条，侵覆或破坏现有人所在之交通工具罪。侵覆或破坏现有人所在之火车、电车或其他供水、陆、空公众运输之舟、车、航空机者，处无期徒刑或5年以上有期徒刑。因过失犯前项之罪者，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30万元以下罚金。第一项之未遂犯罚之。第184条，妨害舟车及航空机行驶安全罪。损坏轨道、灯塔、标志或以他法致生火车、电车或其他供水、陆、空公众运输之舟、车、航空机往来之危险者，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因而致前项之舟、车、航空机侵覆或破坏者，依前条第一项之规定处断。因过失犯第一项之罪者，处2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20万元以下罚金。第一项之未遂犯罚之。第185条，妨害公众往来安全罪。损坏或拥塞陆路、水路、桥梁或其他公众往来之设备或以他法致生往来之危险者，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500元以下罚金。因而致人于死者，处无期徒刑或7年以上有期徒刑。致重伤者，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第一项之未遂犯罚之。第185条之一，劫持交通工具之罪。以强暴、胁迫或其他非法方法劫持使用中之航空器或控制其飞行者，处死刑、无期徒刑或7年以上有期徒刑。其情节轻微者，处7年以下有期徒刑。因而致人于死者，处死刑或无期徒刑；致重伤者，处死刑、无期徒刑或10年以上有期徒刑。以第一项之方法劫持使用中公公众运输之舟、车或控制其行驶者，处5年以上有期徒刑。其情节轻微者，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因而致人于死者，处无期徒刑或10年以上有期徒刑；致重伤者，处7年以上有期徒刑。第一项、第三项之未遂犯罚之。预备犯第一项之罪者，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第185条之二，危害毁损交通工具之罪。以强暴、胁迫或其他非法方法危害飞行安全或其设施者，处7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30万元以下罚金。因而致航空器或其他设施毁损者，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因而致人于死者，处死刑、无期徒刑或10年以上有期徒刑；致重伤者，处5年以上12年以下有期徒刑。第一项之未遂犯罚之。第185条之三，不能安全驾驶罪。驾驶动力交通工具而有下列情形之一者，处2年以下有期徒刑，得并科20万元以下罚金。一、吐气所含酒精浓度达每公升 0.25 毫克或血液中酒精浓度达 0.05% 以上。二、有前款以外之其他情事足任服用酒类或其他香类之物，致不能安全驾驶。三、服用毒品、麻醉药品或其他香类之物，致不能安全驾驶。因而致人于死者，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致重伤者，处1年以上7年以下有期徒刑。
曾犯本条或陆海空军刑法第54条之罪，经有罪判决确定或经缓起诉处分确定，于5年内再犯第一项之罪，因而致人于死者，处无期徒刑或5年以上有期徒刑；致重伤者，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第185条之4，肇事遗弃罪。驾驶动力交通工具肇事致人死伤而逃逸者，处1年以上7年以下有期徒刑。第186条，单纯危险物罪。未受允准而制造、贩卖、运输或持有炸药、棉花药、雷拱或其他相类之爆裂物或军用枪炮、子弹而无正当理由者，处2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500元以下罚金。第186条之1，不法使用爆裂物及其加重结果犯。无正当理由使用炸药、棉花药、雷拱或其他相类之爆裂物爆炸，致生公共危险者，处1年以上7年以下有期徒刑。因而致人于死者，处无期徒刑或7年以上有期徒刑；致重伤者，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因过失致炸药、棉花药、雷拱或其他相类之爆裂物爆炸而生公共危险者，处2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5000元以下罚金。第一项之未遂犯罚之。第187条，加重危险物罪。意图供自己或他人犯罪之用而制造、贩卖、运输或持有炸药、棉花药、雷拱或其他相类之爆裂物或军用枪炮、子弹者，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第187条之1，不法使用核子原料等物之处罚。不依法令制造、贩卖、运输或持有核子原料、燃料、反应器、放射性物质或其原料者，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第187条之2，放逸核能、放射线致生公共危险之处罚。放逸核能、放射线致生公共危险者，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因而致人于死者，处无期徒刑或10年以上有期徒刑；致重伤者，处5年以上有期徒刑。因过失犯第一项之罪者，处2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5000元以下罚金。第一项之未遂犯罚之。第187条之3，无正当理由使用放射线之处罚。无正当理由使用放射线致伤害人之身体或健康者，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因而致人于死者，处无期徒刑或10年以上有期徒刑；致重伤者，处5年以上有期徒刑。第一项之未遂犯罚之。第188条，妨害公用事业罪。妨害铁路、油物、电报、电话或供公众之用水、电器、煤气事业者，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500元以下罚金。第189条，损坏保护生命设备罪。损坏矿坑、工厂或其他相类之场所内关于保护生命之设备，致生危险于他人生命者，处1年以上7年以下有期徒刑。因而致人于死者，处无期徒刑或7年以上有期徒刑；致重伤者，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因过失犯第一项之罪者，处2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20万元以下罚金。第一项之未遂犯罚之。第189条之1，危害公共场所内保护生命设备之处罚。损坏矿场、工厂或其他相类之场所内关于保护生命之设备或致令不堪用，致生危险于他人之身体健康者，处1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3000元以下罚金。损坏前项以外之公共场所内关于保护生命之设备或致令不堪用，致生危险于他人之身体健康者，一同。第189条之2，阻塞逃生通道之处罚。
阻塞戏院、商场、餐厅、旅店或其他公众的出入之场所或公共场所之逃生通道，致身危险于他人生命、身体或健康者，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阻塞集合住宅或共同使用大厦之逃生通道，致身危险于他人生命、身体或健康者，一同。因而致人于死者，处7年以下有期徒刑；致重伤者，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第190条，妨害公众饮水罪。投放毒物或混入妨害卫生物品于公众所饮之水源、水道或自来水池者，处1年以上7年以下有期徒刑。因而致人于死者，处无期徒刑或7年以上有期徒刑；致重伤者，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因过失犯第一项之罪者，处6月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300元以下罚金。第一项之未遂犯罚之。第190条之一，流放毒物罪及结果加重犯。投弃、放流、排出、放逸或以他法使毒物或其他有害健康之物污染空气、土壤、河川或其他水体者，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科或并科1000万元以下罚金。厂商或事业场所之负责人、监督策划人员、代理人、受雇人或其他从业人员，因事业活动而犯前项之罪者，处7年以下有期徒刑，得并科1500万元以下罚金。犯第一项之罪，因而致人于死者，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致重伤者，处1年以上7年以下有期徒刑。犯第二项之罪，因而致人于死者，处无期徒刑或7年以上有期徒刑；致重伤者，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因过失犯第一项之罪者，处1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科或并科200万元以下罚金。因过失犯第二项之罪者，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科或并科600万元以下罚金。第一项或第二项之未遂犯罚之。犯第一项、第五项或第一项未遂犯之罪，其情节显著轻微者，不罚。第191条，制造、贩卖、陈列妨害卫生物品罪。制造、贩卖或意图贩卖而陈列妨害卫生之饮食物品或其他物品者，处6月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科或并科1000元以下罚金。第191条之一，流通食品下毒之罪及结果加重犯。对他人公开陈列、贩卖之饮食物品或其他物品渗入、添加或涂抹毒物或其他有害人体健康之物质者，处7年以下有期徒刑。将以渗入、添加或涂抹毒物或其他有害人体健康之饮食物品或其他物品混杂于公开陈列、贩卖之饮食物品或其他物品者，一同。犯前二项之罪而致人于死者，处无期徒刑或7年以上有期徒刑；致重伤者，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第一项及第二项之未遂犯罚之。第192条，违背预防传染病法令罪及散布传染病菌罪。违背关于预防传染病所公布之检查或进口之法令者，处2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1000元以下罚金。曝露有传染病菌之尸体或以他法散布病菌，致生公共危险者，一同。第193条，违背建筑树成规罪。承揽工程人或监工人于营造或拆卸建筑物时，违背建筑树成规，致生公共危险者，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3000元以下罚金。第194条，不履行赈灾契约罪。于灾害之际，关于与公务员或慈善团体缔结供给粮食或其他必需品之契约，而不履行或不照契约履行，致生公共危险者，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得并科3000元以下罚金。